而大黄正好守在外面，对他进行了一番威胁，差点把小白给吓瘫过去。等到大黄睡着了，小白才敢悄悄跑出来睡在旁边的毯子上，结果大黄毯子都不给他留。看来这好日子才刚刚开始。早上主人还没出门，大黄就嚣张地抢走小白的狗粮，小白是敢怒不敢言。主人离开后，一只荷兰猪从通风口爬出来，大黄直接冲了过去，结果导致摔坏了一个花瓶。小白瞬间有了主意，在房间里大搞破坏，先是推倒花瓶，再弄乱书籍。在主人心中，它是一只乖巧的狗，一定不会这么做，因此只能是大黄背锅。这招果然奏效，大黄见他还想摔个电视，立马认怂。小白让干嘛就干嘛。夺回了老大地位的小白，当然得炫耀一番了。他迈着六亲不认的步伐行走在大街上，此刻他就是这条街最靓的狗，甚至他还指使大黄去捡树枝，这让本就不爽的大黄更加气愤。于是趁着伙伴们不注意，拽着小白的狗链一路狂奔。来到一个隐蔽的小